一。哦哦啊！踢他！踢他！踢他！二六七。这位被连续五次击倒在地的日本拳手叫血口一挥，这是他职业生涯第一场拳王头衔的比赛。已经六连胜的他，在这场比赛靠着优秀的移动和击打，在大部分时间都处在领先的优势。然而这位曾表示希望成为下一个井上尚弥的年轻人，却在一个月后离开最爱的拳击，结束短暂的人生。时间回到2023年12月26日，日本拳击协会金腰带头衔战，这是血口一挥生涯第七场比赛，也是他出道以来第一次头衔战。对于一位出道两年的职业拳手来说，这样的上升速度算不上快，但已经足够值得期待。从坐满观众的现场也能看出这场比赛的含金量。而开场后，血口不管从脚步移动和出拳速度都在对手低胜野之上，熟练的进攻和高效的躲闪都展现出他在拳击这项运动上的天赋。而每一次击中对手时，现场此起彼伏的欢呼也能看出他的受欢迎程度。第一回合结束一刻，从肢体语言都能看出血口对这场比赛获胜的信心。进入二三回合，血口继续保持着场上的主动，多次发起的攻势都让低胜野束手无策。但毕竟对手还是金腰带的拥有者，面对血口的狂轰，低胜野的重拳还是成功的反击回去。而血口虽然在第三回合被连续重拳击倒，但他也把对方的眼角打破了。到这一刻为止，血口还是保持着优势的。而比赛的转折发生在第四回合，被低胜野连续的重拳击中后，血口的体能和抗击打问题都开始出现，从之前的不断前压进攻开始变成了后退的一方，甚至在最后十秒被第二次击倒在地。也是从这一刻开始，低胜野开始了反击的浪潮。进入第五回合后，体能继续下降的血口放弃了最大的移动优势，反而落入阵地战和有着重拳优势的低胜野打对攻，这样的状况完全落入了对方的陷阱。接下来的时间，低胜野不断提高出拳频率，让血口只能和对方拼拳。而从没打过十回合的血口，也在第七回合刚开场就第三次被击倒在地。其实从这一刻，血口的教练应该也知道这场比赛没有太多悬念，但休息时从两人精神状态对比，低胜野似乎更加疲劳。于是在休息一分钟后，进入第八回合的血口似乎重新振作起来，连续好几次都靠着重拳击中低胜野，这样完美的表现甚至让全部裁判一致给出十分。而来到血口从没打过的第九回合，低胜野此时体能出现了问题，但血口的状况更加严重，整整三分钟他都在摇摇晃晃中度过。第四次击倒甚至都不知道是太累还是被打倒的。终于来到最后第十回合，两人进入了纯粹的体力比拼，但这一次对攻，血口还是败下阵来。尽管经历了五次击倒，但血口依然看上去若无其事。然而他不知道此时他脑部创伤的炸弹已经开始计时。在全场比赛结束后，血口还能上前和对手拥抱致意，只是回到角落放松的一刻就开始出现脚步抽搐的情况。虽然已经被紧急送院抢救，但依然没能让他回到最爱的擂台上。在血口一挥曾经的纪录片当中可以看到，他是个极度专注于拳击的年轻人，出身贫穷的他就算运动服也只能去百元店购买，即使赢了比赛到前台也会被黑脸对待，但他这些都不在意，他只是渴望靠着拳击来改变贫困的人生，成为像井上尚弥一样的男人。但谁都不会想到，这位23岁的年轻拳手离开擂台走回休息室的画面已经是他人生最后一次出现在镜头里。这是巨鹿格斗，格斗可以像电影一样优雅。拜拜。